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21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方家伟。为了多元行销推广花莲的农产品，农委会水保局花莲分局、花莲县政府特别在21号和联华集团旗下的公司以及香氛制造公司共同签署农村产业公益合作备忘录，由水保局副局长林长立做见证，期盼中央、地方和企业共同合作，协助花莲的小农产品可以行销全世界。有感八月底将进入花莲文旦柚盛产期，担心柚农没有更多销售管道，导致生产过剩。花莲县府农业处透过农会和中央协助，将文旦柚加工成为文旦精油香皂，并与企业合作销售。21日上午，在花莲县府大礼堂，行政院农委会水保局花莲分局和花莲县府与联华集团旗下健康食材公司以及香氛制造商瑞泽企业公司共同签署农村产业公益合作备忘录。这几年经过水保局还有我们六个分局大家一起努力，当然最重要的也要结合县府啦，还有当地的公所农会大家一起来，因为产业这一块啊，不是水保局擅长的，但是水保局就扮演这个平台，大家怎么样来把这一些能够跨域合作，能够一起整合。水土保持局，大家会觉得说，你们是水土保持，怎么会做到农村这一块？那在1999年，我们政府推农村再生这项计划，那我们是希望说，以10年的时间，能够改变我们的农村，希望我的农村不像说大家印象里面的是一个脏是一个乱，是老人遗狗的这个现象。真的很感谢我们的水保局能够把我们的产业链和我们农业端能够整合起来。那当然花莲县政府以公部门立场，我们非常非常的欢迎，而不只是我们农业一级农业，而是加工三级来到6级产业，我们都希望透过我们的企业合作，这个 CSR 的部分把它整合起来，到产地来这个看我们的农产的生产过程，让您食得更健康更安心。未来将启动采购花莲大果文旦柚加工提炼精油，增进文旦柚附加商品价值，并协助花莲农村发展及小农产品开发，连接中央及地方政府，加上企业的力量，透过企业合作及销售平台，每年持续稳定采购花莲在地小农产品，并拓展国内外行销通路。记者蒋方燕，花莲市报道。